看一下如何统计那个几率呢？那几率其实哦，这个地方很简单。如果你名称定义完之后的话，第一个呢，我先算出一号出现的几率，在101年的那个范围里面出现过几次的话，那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啊，我前面讲过，你可以用统计类里面的那个康伊夫啦，其实康伊夫非常好用。康伊夫呢，range，其实你按了一个 F3，你就是找什么开奖101就可以了。开奖101就那个范围嘛，意思说开出来101年开出来这么总共99期嘛，乘以7嘛，然后693个号码，对哈。然后呢，criteria 就是它的条件，意思说一号的部分。OK，那另外的话哦，其实特别注意哦，你除了说可以用一号点 A2 之外哦，另外的话呢，还有一个方法，你可以按 F3，找到哪一个呢？特别就要找到号码就可以了。OK，号码的话，实际上哦，它一样也会根据你目前所在的列，去找到这个号码的同一列的位置，把一带过来。所以如果你等下向下填满的话，哎，它也会自动去找到你下一列的资料。好，OK，所以记得哦，你当然有两个方法，你这个地方哦，criteria 你可以直接选那个一。另外一个方法呢，也可以选那个 F3 里面的号码。那我是觉得那个名称的好处就是说，你完全不需要什么去做锁定的东西，像它哪个地方要锁的。如果你名称完全不用考虑这一点，因为它是固定的一个范围，它不会变动的。OK，好，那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把它向下填满，它会算出呢这个101年哦，1号到42号开出来的。这个次数是多少？但是我不是要次数啊，那我要的是什么？我要的是几率。所以几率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怎么把这个次数呢除以多少？除以那个全部101年总共的号码数量。哎，那号码数量有几个？你可以用什么？你可以用 count 去算一下了哈。那当然你可以用 count，也可以用 count A 啦。不过这一题因为数字的话，其实我们用 count 好了。刮胡之后的话呢，你可以 F3。去看着什么呢？101年的号码有没有？然后后刮胡就可以了。哎，帮我去算一下。所以呢，其实得到的结果哈，就是一期七个嘛，那九，所以其实回来应该就693嘛。那当然我们不是用算的，我们就是用函数去帮我算，因为不同的范围会有不同的结果。那我们一样用这个方法哦，把它打个勾，OK，那结果就出来了。那当然你几率向下填满，其他就算出来了。不过呢，你会发现啊，像现在已经取到小数点好几位数，看起来很不舒服。所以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把它改成万分之多少，哦，哎，感觉1万次出现的次数，哎，那你如果万分之多少，有没有？那你要怎么叙述啊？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，按右键，储存的格式里面哦，我们可以用什么呢？几分之几？哎，这边有分数，但是它也没有万分之多少呢。哎，它好像只有百分之多少？对，那怎么办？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哦，一样嘛。我前面讲过，你可以用这个，没有万，有百，那百跟万相差什么？2个0嘛。所以你可以怎么样呢？先选一个接近的，然后按什么？置顶，对不对哈？然后你再把这边加2个0不就好了？有没有看到万分之，也就1万次会出现245次。一万次会出现187次，哎，这样看起来会比较清楚一点。哦，如果我要百分之一万次出现几次这样的叙述的话，哦，然后按一个确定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马上就出来了。OK，啊，其实另外的话哈，102年如果用名称的话，还有个好处就是呢，你可以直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复制之后哦，贴到102年的地方。那其实你只要改动什么？101改嘛，102嘛，这样改动之后啊，公式就 OK 了，有没有？其实它们的范围名称只有差一个字，打个勾。那但是呢，它的格式不对啊，没关系，你可以拿这边常用里面的刷子，把格式复制一下，点它一下，再向下填满，哎，就 OK 了。好，所以特别是我这边只用到康伊夫。再加 count 这两个哈，然后其他都用名称哦，所以你会发现用名称还真的蛮方便的。以后的话，我蛮推荐各位用名称的，因为哈，第一个你的公式就非常好理解，上面看得懂的嘛。OK，
另外的话呢，跟资料库感觉也蛮像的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栏位名称哪一栏？这个就是某一个资料表，有没有？就有点像关联式资料表。哎，那个资料表在另外一个表，那我把它关联过来，哎，感觉好像跟用资料库其实还蛮像，就是有点像把 Excel 当成是关联式资料库来使用了。哎，啊，第三个哦，等一下写 VBA 也非常简单，一行程式都不用改。 你如果要把 VBA 写出来哈，只要把这上面的公式贴上就可以了。啊，但是记得哦，里面你全部都要名称，你就什么都不用。如果你有那个储存格，你就一定要改。OK， 我们等一下改一会看，然后合计的话就是什么，把什么呢？等于，其实应该是这个加这个啦，哦，把两个几率加在一起。 但是因为我刚刚已经有定义好这两个名称嘛，所以你可以按 F 3， 等于 F 3101年的几率，再加上 F 3102年的几率，有没有？然后打个勾也可以，哦，然后向下填满。那如果格式不 OK 哦，一样刷子刷一下这个的格式，复制过来，然后把它填满，这样就 OK 了哈、哦。复制格式，哦，然后排名的话呢，我可以用插入函数，一样用那个什么统计类里面的 rank。 点 EQ rank 哎，这个，好、哦，排名次的 rank 点 EQ 哈、哦，然后number 指的是合计，当然你可以点它啦，不过另外一个方法，因为点它的话，它变储存格。如果你要把它套在 VBA 的公式里，我讲过，那这个可能要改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哈、哦，你就直接按 F 3， 它是什么呢？合计对，好、哦、OK， 那 REF 的话呢？ 这个范围，所以这个范围呢，其实按 F 3， 也是合计。OK， 那 order 的话就排序啊，啊零或省略表示递减，那我们就递减哦，高的在上面，低的在下面。不过可能会有同学会 confuse 说，老师你这边叫合计，啊这边也叫合计，那为什么合计这样 OK 呢？其实请各位看一下，它前面的叙述叫 number，number 是取一个的话，特别重要是取一个。 它就会自动是取前面这一个，同一列的前面合计这一栏的其中一个哦。但是如果它是 REF 或者是 array， 有没有？像前面有个 array 的话，哈，或者是说它是一个，反正它就指向一个范围的话，那它就会整个范围选取，它就是一整个范围。OK 哦，所以你会发现后面也会显示出来，哎，你会发现。 大刮胡，意思说全部的资料它都取到了，啊，这个只有取它同一列的这一个 ，OK， 那我们只按确定就 OK， 啊，其实哦，名称还有好处啦，你也不用管你要不要锁，像如果你是用范围的话，那你就一定要考虑到那个范围向下填满会变动，所以要锁列哦 ，OK， 那这边不用按确定就可以，那把它向下填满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四个栏位的结果都做出来了。 那待会的话，如果我要做 VBA， 其实 VBA 里面我前面讲过，你可以丢公式。那其实如果丢公式的话，以这一题来看哦，只要写一个 for 回圈，再把里面的公式直接贴到那个什么 sales I 列的 B 栏的后面，把公式贴过，一个字都不用改，它就可以直接帮你 run 出结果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名称。 名称的话完全不用改，OK， 那请各位先试一下哈，刚刚主要这个地方哈几个重点 ，conf count 好，然后用都是用 F 3哦，然后这边的话是用那个储存格里面的那个分数哈，百分之多少去改成制定一下万分之多少哦，那复制格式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